祝大家新的一年福杯满溢，阖家安康。我们基督徒在华人农历新年，我们都会用很多新年的贺词来去向我们的家人、我们的朋友、我们弟兄姐妹们一起来去祝贺他们。请问我们在新的一年用的这个新年词，我们一般会用什么的那个词祝贺词呢？新年快乐，很好。还有呢？恭喜发财，好，是。还有财源滚滚，好，还有吗？万事如意。万事如意，还有什么？身体健康吗？好，大致上我们都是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去祝贺哦。当然，我们除了这个我们刚才所讲的这个祝贺词之外，我们因为今年我们都知道是就是说从华人的这个习俗来看，就是说是鸡年嘛，对吗？所以我们今年我们用的这个词句方面，我们也会特别使用不一样的那个祝贺词，对吗？除了刚才所讲之外，我们所讲什么？金鸡报喜迎新春，对吗？我们在电视都看得到这么多的这样的字，还有大吉大利哪个谐音对吗？大吉大利这样。另外还有什么呢？鸡鸣春报喜气到这些比较属于比较文青一点的那个祝贺词另外什么呢？雄鸡昌运，还有大地回春这是我们一般上我们也会使用的一些的祝贺词。而在这个新的贺词里面，我们从刚才我们大家所讲的和你们在这个荧幕上所看到的，我们都可以将它作为一个归纳，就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希望我们所讲的祝福能够临到我们自己，也临到别人的身上。而有一句新年的贺词非常的特别，叫做五福临门。有没有听过五福临门吗？有。请问五福临门的五福是什么？哪五福？我们除了别人，我们知道什么？为什么不是讲的？我们都不知道是什么福，就五福临门就不一样五福哪五福？富贵财子寿。富贵财子寿。财子寿。好，就简略的好吗？非常好，几个是好，非常好。对。第一福是什么？是长寿，对吗？长寿是指什么呢？长寿是指我们的这个生命不夭折，而且呢不寿绵长，这叫长寿第一福。第二福是什么呢？富贵富贵是指什么呢？也有很多的钱财富足，而且呢什么呢？有尊贵的什么地位就是富贵。第三是什么呢？康宁。康宁是指什么？就是你的身体什么健康，而且心灵什么安宁有平安有康宁第四是什么呢？好德是什么呢？是说你生性仁善，而且宽厚宁静，有这样的一个福气第五个福是什么呢？善终就是什么？有这5个善终是什么呢？就是你的生命你要结束的时候，你没有遭受到横祸，然后呢，你呢可以有孩子、家人陪伴在你的身边，然后心里面你没有挂虑和这个烦恼，很安详的离开这样的一个世界所以我也非常认同，我相信这个也是我们你跟我都希望能够得到的福气五福临门试问有谁不想得到呢？对吗？好像我们有看过古代的，大家都认识这一位人，对吗？这位皇帝都认识他，是谁啊？秦始皇。秦始皇非常有名的，让我们知道他要求一个福什么福？长生不老，对不对？他有钱有势力之后，他就有要求长生不老，派了很多人去找那个长生不老之药，其实他找到吗？没有找到没有找到，因为世上也没有这个长生不老的药给他找所以他没有找到。
哇，如果我能够像死亡家多好！还有另外一位，我们都认识这位，对吗？台湾非常有名的什么？郭台铭对，哇，如果我能够像他一样多好，对吗？像他一样多好，哇，有这么多的财富有那么好的这个地位在那边，所以我想我们每个人都在做这个贺词的时候，我们都希望自己或是别人也能够有这样的一个祝福临到我们身上。可是我们发现到，当我们年纪越来越大的时候，我们会感受到我们刚才所讲的这个五福，是不是好像比较难得到这样？有没有这种感觉？当你年纪越来越大的时候，会有这种感觉可能是你长寿，给你长寿，不是说每个人都想长寿，你知道吗？因为我过去接触到那些老人家，他说我70岁、80岁就好了，不要到90岁到100岁。为什么你知道吗？因为如果你长寿的话，你身体健康还可以，但是如果你很长寿的有120岁的时候，但是你花了20年可能躺在床上的话，对他们来讲，他们也是蛮辛苦的再加上如果你又贫穷的话，你也是很辛苦所以有时候会感觉到是这样长寿不一定是一定会好富贵的话不一定得到康宁。大家有没有听过一句话，就是你钱财可以买到一张什么很大的什么床，但是你却没有办法买到什么美好的睡眠，是吗？有时我也会这样，对，哇，去到饭店，哇，那张床很大很大，比我家大了2倍以上。可是我那天晚上可能也睡得不好，不知道为什么，不知道是不是认床还是怎么样。所以有些人说我很有钱买到一张很大的床，但是不一定能够买到很好的睡眠，因为他心中很多的忧愁挂虑有钱，但是他心里面充满了忧愁挂虑有钱又有势力的，又怎样呢？如果你将来，或者是如果将来他这个人没有办法到善终，也不是很好，对吗？所以我想这个每一个这个祝福，我们在心里面，我们都很想说新的一年开始，我们希望我们的生活我们能够得到改变。所以看到在新年的时候，在台湾，特别是台湾，你发现到吗？在比如说我们应该是年初一的时候对吗？早上的时候有没有看过他们说抢这个？你有没有看过这个抢头奖？没看过？哇，冲啊！对不对？我昨天有看到那个新闻，他们说就报道说很多地方他们怎么冲，哇，就拼命怎么样去抢那个头奖，知道吗？他们觉得说，我希望能够得到很大的祝福，对吗？当然，我看到他们原来是现在他们也有开始说，凡是你拿到第1名、第2名、第3名还有什么特别的什么奖励我不晓得是不是他们也想要得到那个奖励除了抢头奖之外，还有什么呢？我还记得在我过去的，因为我是从我不是属于基督徒，我开始的时候，我是从非基督徒的家庭长大的，所以我们在年30晚的时候，我们就特别怎么样，知道吗？我们特别去看时辰，看方位，知道吗？因为我们知道说有很多的财神可以接，所以我们去选时间、选方位。就看好了，我们就说，那时间到了，我们要去怎么祭拜什么，就是要说能够接到财神进入我们的家里面去。过去我们都是这样，所以我们年30晚是不用睡觉的，一直陪伴家人在等到天亮这样他们就看他们拜拜这样所以从所有的这个举例当中，我们看见我们都期望能够说得到很多的祝福。在我今天所跟大家分享这个诗篇第128篇1节，他说：“敬畏耶和华、遵行他道的人，变为有福。”我想请问一下，敬畏耶和华的人是否可以成为有福之人？可不可以？可以吗？可以。哇，新年的时候如果有信心的话，就讲可以可不可以成为有福的人？可以。为什么可以？
是哦，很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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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这一下我要讲哦，是首先我们先看上半句，好吗？他说凡诗篇另外一篇也想说115篇第3节，凡敬畏耶和华的，无论大小，主必赐福给他。圣经又讲哦，说主必赐福给他。好了，伟康牧师，你说圣经有这么教导，请问在圣经里面有没有说记载有些人真的有蒙受到上帝的这个祝福，有没有？有，比如。非常好，你们都有看《创世纪》，对不对？所以教会推行1年读经是好的，是对的哦。所以你们都看了《创世纪》，对吗？如果以五福来讲的话，我们真的有一位就是叫亚伯拉罕啊。我们来看亚伯拉罕哦。好，《创世纪》第12章1到第2节，好，他怎么说呢？耶和华对亚伯兰说：“你要离开本地、本族、父家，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去。我必叫你成为大国，我必赐福给你，叫你的名为大，你也要叫别人得福。”那时候亚伯拉罕他还不知道他要所谓的成为大国是什么，他的名要为大，也不晓得是什么。上帝要赐福给他，他也不知道什么是什么福气。然后他就好，凭着他信心，我就出去了。从圣经里面，我看见亚伯拉罕的一生，他确实领受了。如果我们以刚才所讲的五福临门，他确实领受了这样的一个五福的这个福气在他身上。所以圣经有说，亚伯拉罕他敬畏神的这个人，他得到上帝祝福。哪里呢？我们看第一个长寿，他有没有呢？在创世纪第25章第7到第8节。他怎么讲呢？来，我们一起来念，1、2、3，一起节。亚伯拉罕一生的年日是175岁，亚伯拉罕受到以撒7年为儿时，回到他的岳父那里。所以175岁算是长命啊，175岁啊算是长命。所以上帝祝福敬畏他的人，使他能够寿高年迈。上帝祝福他才气绝而逝。除了长寿之外，亚伯拉罕还有什么祝福呢？富贵，在创世纪第12章16节跟13章第2节，他有这么说：亚伯兰得了许多牛羊、骆驼、公驴、母驴跟父辈，所以亚伯拉罕他有很多的这个财富。还有什么呢？13章第2节，亚伯兰是在亚伯拉罕改名之前的那个名字，好像大家很熟悉亚伯兰啊。亚伯兰的金银金柱极多，哇，天哪，这不是我们所要的吗？有金又有银还有其他的一些的产业在他身上。除了富贵之外呢，还有康宁，在创世纪第19章24到26节，来，我们一起来念。当时耶和华将耶和华与我从地上耶和华来驾驭所多玛和蛾摩拉，把那些城满全里面，并城里所有的居民，连地上生长的都毁灭了。我的妻子在后边回头一看，就变成了一个金属柱。好，我们都知道这个罗德是亚伯兰的侄儿，他本身反而因为他往后看，跟他妻子变成了这个眼柱，而亚伯拉罕却因为寿高老迈才临终而死。所以看到在这个亚伯兰身上，他有这个康宁。另外，道德创世纪13章跟14章20节，13章第8节，他说亚伯兰就对罗德说。你我不可相争，你的牧人和我的牧人也不可相争，因为我们是骨肉。你看他对他不好，他有这样的一个品格、一个品性，说不要争你我是兄弟，来我来跟你怎么的去平分这个财物或财产。另外呢，第14章20节怎么说呢？至高的神把敌人交在你手里，是应当称颂的。亚伯兰就把所得的拿出1/10来给麦基洗德。他也是很肯干这个人，亚伯兰，他拿出1/10来
可是他有1000万，他说好，100万给你，是吗？对，所以说他有这样一个豪放的。另外呢，善终。好，我们来看一下第8、第9、第10个讲念啊，1、2、3。亚伯拉罕受高权难，气绝而死，归到他列祖那里。他2个儿子以撒、以实玛利，把他埋葬在但以拉洞里。最后在他以前，个人生下2个儿子，以弗人的殿中，就是亚伯拉罕下的个人来跟他外地人。亚伯拉罕和他妻子拉撒路葬在那。你看他多么得到好的一个祝福，你知道以上是跟他太太生的对吗？然后另外一个孩子以实玛利，夏甲的儿子，他也回到他的身边。所以你看到吗？上帝多么的祝福他哦！这2个孩子都能够在他要临终之前，他能够回到他的身边来陪伴他，来安葬他。所以，凡是敬畏上帝的人，必得上帝的祝福。阿门。正如亚伯拉罕一样，好，这样遵行他道的人，变为有福吗？是吗？最想要有福吗？有什么福气来？阿门。然后说不气不讲的啊，然后好，要怎么去遵行他的道？好，举个例子来讲，在圣经里面，好吗？好，有什么福气来？喜爱神话语，必昼夜蒙福。哇，这个多好啊！喜爱神话语的人，好像你们每一天读3章这样的去读，喜爱神话的必昼夜蒙福啊！还有什么呢？箴言20章7节来。行为纯正的，使子孙蒙福。哇，不单是你自己蒙福啊，还有谁蒙福啊？子孙也蒙福啊！哇，多好啊！再来第3个。凡受幸福，长久享福。哇，多好啊，对吗？我回去的时候孝敬父母的时候，你可以怎么长久享福啊？这多好！另外一个呢？怜悯贫穷人，就是蒙福。看到吗？你怜悯那些贫穷的人你就事事蒙福啊！所以只要遵行他道的人，真的是有一个福气的人。好，来，我们讲一遍：有敬畏的心，却不愿遵行他的话去做，难得到上帝的身份，难以成为有福之人，也无法将上帝的祝福带给别人的有福之人。当你有个说敬畏神的心，但是你没有说要去遵行他的话去做，是很难得到上帝的赐福，难以成为有福之人，也无法将上帝的祝福带给别人的有福之人。正如我跟大家所分享的亚伯拉罕，他说：“神啊，我敬畏你，我信靠你。”可是他不离开他本族本家，请问他可以经历到上帝的祝福给他吗？没有啊，对不对？他没有办法进到上帝带领他去到外地的时候赐给他的祝福，祝给他使他的名成为大，使万国因他得福。所以，当我们说神啊，我敬畏你的时候，我还要怎么样？我还要遵行你所教导我们道，我就必定能够领受到像亚伯拉罕所领受到的祝福。阿门。来，我们来练习个1、2、3。有敬畏的心，都愿意遵行他的话去做，不但能够得到上帝的身份，成为有福之人，也不能将上帝的祝福带给别人的有福之人。是的，我们当所要去不断领受到上帝给我们的祝福，我们也要学习将我们所领受到上帝的祝福能够怎么样，也带给别人祝福。我想这个才是我们在过新年在讲祝贺词的时候，我们很重的一个意义，就是我们不单成为有福之人，我们也成为有将这祝福带给别人的一个人。我相信这位修女她已经回天家了这位修女，我们大家都认识她，是吗？
特蕾莎修女哦，她本身是非常一位特别的一位修女。她1979年呢，她得过诺贝尔和平奖。然后呢，你知道吗？她很特别，她蒙上帝的这个选召，她成为了这个修女。然后呢，她本身呢她其实她的背景是不错的，她就在一个不错的这个家庭里面。可是我们却看到这位修女，她本身为了说要去怎么样，要去哪里？去一个地方到什么？到印度落地了，叫加尔各答，去怎么样？去到那边那个地方，如果你稍微去认识了解，在那个时代，他的年代的时候，那个地方是怎么样？是很多什么很贫穷的一个人，还有呢，到处怎么样有这个麻风病的人哦，所以他愿意说，因为他有这个上帝爱他。得到了上帝的祝福之后，他觉得他应该去到另外一个地方去照顾这一些人，所以他特别选了这个印度这个落后的地方去照顾这些乞丐。我们如果是读他的自传读他的别人写他的传记，我们看到特蕾莎修女，她真的是当这个祝福带给印度这地方很多的祝福。我还读到一段，他说他看到有个乞丐在路边。快奄奄一息要离世的时候，那个人身体很脏，身体也很多烂掉了、腐烂了。可是特蕾莎修女，她跑到前面去，抱住那个乞丐，她跟他说：“上帝爱你，在上帝的面前，你是一位尊贵的人。你知道那个乞丐，那个被别人看不起的人。”那个生病的人，你要怎么说吗？感谢神，我在别人眼里可能像一条狗都不如的一个人，但是当你抱住我的时候，我不单感受到我是一个尊贵的人，我也感受上帝的爱临到我的身上，然后他就断气死掉了。所以我想，今天我也透过这样的一个人物，除了亚伯拉罕之外，我们也透过这个马特·特蕾莎向他一个学习，就是当我们不断领受的上帝祝福给我们的时候，我们也愿意将上帝给我们的祝福能够带到我们身边的人，让我们身心灵都得到上帝所赐下的祝福。上帝要赐福给你跟我。成为有福之人，只要你我有敬畏上帝的心，以及遵行他的道，我们就必定领受上帝的赐福。阿们。我们在座每一个是不是都有敬畏上帝的心？我们在座是不是都愿意说去遵行上帝道的人？我们今天就必定领受上帝所赐给我们的祝福，正如亚伯拉罕一样。阿们。感谢主。我们不单要成为一位不断领受祝福的人，我们也愿意说，从今天当我们出去探访我们的家人的时候，当我们去关心我们的周遭朋友的时候，当我们去拜访我们会友的时候，我们也愿意说，将上帝所赐人的祝福也传递给这些有需要的人，将这祝福祝福他们，使他们身心灵都感受到上帝的爱临到他们当中。阿们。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主。让我们今年当我们这个聚会完了之后，当我们出去的时候，我们是带着祝福出去，使我们身边的人也感受到这个祝福，不但自己成为一个上帝祝福的人，我们也成为一个祝福别人的人。阿们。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赞美你，感谢赞美你，透过你的话语，让我们知道，凡是敬畏你的人，遵行你道的人，变为有福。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都是一位有福气的人。我们在你眼中，我们是个蒙福的人。我们不单成为领受祝福的人，我们也要成为一位能够将我们所领受到的祝福能够带出去，使我们家人、我们亲戚、朋友、我们所爱的弟兄姐妹，他们同样领受到你的祝福。天父，求你帮助我们，当我们聚会完了之后，我们去外面的时候，我们都将祝福带给我们身边的人，使我们感受到上帝的爱、上帝的祝福，如同我们一样感受到你的爱跟你的祝福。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主，祷告奉我们主耶稣宝贵圣名主的，阿门。